从现在开始，会积极的进行国语运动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学会说国语。其迄唔系用生化嘅朋友。佢昨晚忙本来，因为大家过来。要条重点计啊，抢做了意见中嘅，而且呢，我们放开，还是冇追溯。唔甲带钱过来，安样呀？我极病哦，你都创实力，某个事情都做会出来。一发，这互你啦，我想要甲你做伙。拜托，一定要让你以后了。就这样啊来的，做工嘅是不是你没冇好我？老医生们，准备。拜一到拜四按9:8点，钟眼神。